养玉树要想让你家里的玉树枝叶繁茂，叶片肥厚，茎秆粗壮，那么我们就可以在它的花盆里面加上这两料。首先第一料呢，就是我们常说的骨粉。骨粉是一种高磷高钙的有机肥，那么它掺在盆土里面，首先呢它不会伤根，非常的温和，其次呢它可以补充充足的钙磷元素，来促进根系的生长，可以让根系养得更加的发达，根系养好了，植株后期的长势呢才好。那么首先第一个是加骨粉，第二个呢就是加草木灰。但是草木灰的话呢，一定不要加太多，因为它是偏碱性的，而玉树是一个喜酸花卉，草木灰放适量。然后为什么要加草木灰呢？因为草木灰它是一个高钾肥，钾肥是可以促进植株茎秆粗壮，让植株长得更加的健壮的。骨粉和草木灰这两料呢，我们可以在上盆的时候垫在盆底作为底肥来使用，或者是沿着花盆边缘挖一圈沟，将它埋进去作为秧肥来使用都可以。好了，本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